听见没有？小鸟在歌唱了，准备来采蝶豆花。这一株呢是去年种的，然后过了一个冬天留下来，整个像枯萎掉一样。可是今年春天它又来了，又长出来了，小蜜蜂都来了。然后这一株呢是今年用去年长的豆子，然后发芽长出来的小紫栽，全部都开花了。现在虽然只有高高的，这个应该是有多高？50公分吧，就这样子一丛，一天可以采个大概至少二十多左右吧。看，我每天采蝶豆花，鸟儿都来唱歌，蜜蜂来飞舞，蜜蜂来跳舞。对不起，小蜜蜂，等我采完了你再来嘛。早安，蝶豆花！一大早就可以看到这么美丽的蝶豆花，这大概不到30公分，它就已经开花了。前几天开了两朵，今天又开了两朵。这个是在原本去年这个，应该有个30公分的垃圾桶里面种的蝶豆花。去年种了3颗，今年一样啊，也是很茂盛。去年最后长到非常非常茂盛的时候的豆子可能掉了满地，然后就掉在这小盆栽，然后它今年自己长出来了。没想到跟这个乌桕，跟这个芙蓉，跟一堆杂花野草啊聚聚在一起了，仍然可以开花，开花，美丽的花儿，小小蝶豆就可以开花咯。你要知道，只要它营养够，只要它有一个好的地方，有土地的地方，它就可以成长啦。可爱的蝶豆花，美丽的蝶豆花，感谢你咯。早安，园艺享活家，艾妈 Candy 今天再次分享我们的蝶豆花儿。哇哦！
紫蓝色的，看四面八方全部开满了蝶豆花，上上下下都是蝶豆花。瞧，哇，这一颗我看也是有上百朵了。